这世界上的笨鸟有3种，第一种是先飞的，第二种是嫌累不飞的，第三种是自己飞不起来就把希望寄托给下一代，美其名曰叫望子成龙，望女成凤。那么今天就给大家推荐一部1983年上映的老电影《包氏父子》。该片从江南水乡的青砖带娃、小桥扁舟到市井街道的摊贩手艺人，都很富有真实的生活气息。像今天横店影视城的流水线电影就不可能拍出这种神韵和味道，而这一切都得益于导演谢铁骊在拍摄时对服化道一丝不苟的态度。比如片中的演员服饰都是从乡下淘来的旧衣服，所以看起来很有历史沉淀感，不似今天的一些古装剧根本没有做旧工序，人人都穿得跟过年一样。另外电影中小到一把椅子、一个蛋糕盒、一个针线包，都是导演费尽心思按照民国初年的样式来设计的，甚至只有几个镜头的理发店老板都是从苏州专门请来的理发师。所以这部电影对民国初年的生活风情还原得很真实，是同类作品中少有的艺术佳作。故事随着清秀的江南水乡徐徐拉开了帷幕，只见一条条古朴沧桑的乌篷船在水波荡漾的河面上穿梭往来，斑驳的石桥外，乡下的菜农们在叫卖着各种时鲜蔬菜、鱼虾海产。一般螃蟹蛋肉只有大户人家和老实工人才吃得起，至于老百姓只敢买点清白苦菜，甚至有那落魄可怜的老人只能看着菜馆的小炒肉悄悄地咽上一嘴口水。而在秦府打杂的老包不甘心一辈子都当个卑躬屈膝的下人，但年过50的他已是发财无门，当官无望，所以便把往上爬的希望都寄托到了儿子包国维身上。为此他省吃俭用，费尽心思把儿子送到了省立中学念书，盼望他有朝一日能通过读书改变命运，成为人上人，到时自己便能当上老太爷，安享荣华富贵。正如厨师对老包说道，现在是他吃你，以后是你吃他。而自由丧母的包国维在父亲的溺爱和放纵下，性格变得骄横暴躁，爱慕虚荣。自打进了中学后，他便每日跟着纨绔子弟厮混玩耍，成绩是一落千丈。在出身高的考试中，他因好几门不及格被学校强制留级。老包得知消息后，心霎时凉了半截。不过怯懦蠢笨的他只会苦口婆心地劝儿子发愤图强，不要跟着别人鬼混。但包国维却是一副无所谓的样子，声称同学郭春还留了2级，自己根本不算啥。说完，包国维便坐在镜子前，一边摆弄着发型，一边如痴如醉地幻想着和暗恋女生相嘴跳舞。要知道当时能在城里念书的都是有钱人家，像包国维这样的农村孩子一般就是挖地扛锄头的命，能去学门手艺就算是有造化了。所以1个月才拿7块的老包，几乎是用尽一生的积蓄才勉强让儿子在城里上了学。而如今包国维被留级，还需要重新交31块的学费和20块的校服费，这对老包来说无疑是雪上加霜。贫苦的老包想着去年的书本还能用，校服也才洗过一水，所以祈求银行和学校能减免一部分费用。但银行是照章收费，脸面朝里的生意，根本不讲情面。包括老师也是一副爱搭不理的样子，声称去年是去年，今年是今年，不管是新生还是老生，衣服都是要做的。当老包哭稀拉带地表示自己确实困难时，那老师竟然大声呵斥道：“你跟我说这些有个屁用，学校又不是慈善机构，难道还要我施舍你吗？”老包无奈之际只能默默地离开。诚然，别人都教，为什么你不教？这公平吗？也公平，只这样的公平已经到了毫无情面的地步。由于开学再不交费就会被学校除名，所以老包只能低三下四的到处去借钱。而包国维非但不敢念父亲的艰辛，还天天和富家阔少郭春厮混在一起。此人虽出自书香门第，但却是个不学无术的浮浪子弟。西装是1天换1套，女友是1月换1个。虽说已经被留了2次级，但有钱的父亲早就给他安排好1年后直接去上大学。包国维呢十分羡慕郭春锦衣玉食的生活，所以天天鞍前马后的奉迎讨好他。但郭春根本瞧不起出身贫寒的包国维，只把他当成一个帮闲磨嘴的哈巴狗。虽时常把他带到家里玩，但却处处防着他偷东西，连摸西装都嫌弃他手脏。而包国维自打见识了郭府的豪华后，心里是各种羡慕嫉妒恨。再回自己那个破桌破凳的穷酸家，更是气不打一处来，看啥都不顺眼。
几天后，秦府的厨师和管家见老包仍是一筹莫展，便掏出所有家底凑了几十块给他。比起银行和学校的无情冷漠，同行的仗义相助让老包感受到了一丝温暖。其实这种穷人之间的相互关照并不算啥，因为他们永远生活在风雨飘摇中，所以对遭难的人会有特别的同情心，而这种同情心也不像有钱人那样有种种顾忌。当老包好不容易才凑够了书杂学费后，爱慕虚荣的包国威却一味追求阔少的做派，要老父亲再买瓶和郭春一样的名贵发油斯丹康，这大概相当于今天的耐克珍藏版。老包因不懂这时髦洋名，只听成了鸡蛋汤，所以跑了很多家也没能买到。这天为了发油四处奔走的老包在街上巧遇到了儿子，但包国威却觉得穿着寒酸的老父亲丢了自己的脸，于是呵斥他以后不要在路上和自己打招呼。当同学问起那老头是谁时，包国威竟然冷冷地说了一句不相干。不久后，包国威从郭春那里借来了一本不雅小说，连连几日看的都是废寝忘食，不亦乐乎。作为文盲的老包还以为他终于迷途知返，愿意发奋用功了，所以时间经不得喜极而泣，觉得这么多年来自己所有的辛苦和受的委屈都是值得的。接着他也想儿子多年来吃的不如别人，穿的不如别人，还能用功读书，心里更是万分的愧疚和心疼。于是为了满足儿子的心愿，他不惜放弃在秦府30年的清白，从大少爷的房里偷了一瓶名贵发油，另外还借高利贷给儿子买了一双新款皮鞋。然而就在开学不久后，包国威却在篮球比赛中受郭春的唆使将人打伤，加之他半月前曾拦路调戏女同学，所以学校对其做出了开除学籍的处罚，另外还要他赔偿对方50元的医疗费。在大年30的晚上，无力回天的老包一边与上门讨债的人周旋，一边暗暗地流下了眼泪。他望子成龙的梦想终究成为了水中泡影。其实包氏父子这样的悲剧在于老包过分迷信读书，他以为倾家荡产把包国威送进了贵族学校，儿子就能和有钱有势的孩子成为同窗，就可以融入对方的圈子，积累起广阔的人脉和资源，进而升官发财，实现阶级跨越，而他自己也能当上老太爷，安享荣华富贵。这笔对儿子的投资乍一看是非常划算的，正如厨师说的，现在是他吃你，以后是你吃他。可实际上出身寒门的包国威在见识了富贵生活后，由于心智尚不成熟，只会变得更加的自卑和迷茫，从而对原生家庭产生仇恨，造成人格扭曲，最后在富贵生活的羡慕攀比中渐渐迷失了自我。一个没有健全人格的人，就算读出书来，进入到社会上，又怎能和人好好相处，又怎么会成功？所以贵族依然是贵族，而贵族依然是贵族。在那个年代，光靠读书是很难实现阶级跨越的。这部电影对那些望子成龙、望女成凤的普通父母无疑是当头棒喝。他们总喜欢说，孩子，我宁愿欠你一个快乐的少年，也不愿看到你卑微的成年。实际上问题的本质是自己不成器，却要把自己的焦虑和不甘心强加给下一代，美其名曰叫为你好，甚至是逼子成龙，逼女成凤，以至于最后逼出了杀人犯。其实每个孩子都有自身的天赋和兴趣，不是每个人都必须要成为人上人，也不是每个人都那么喜欢奋斗。作为父母，不是要逼着孩子去当什么成功人士，而是要遵从他的天性，给予适当的引导，帮助他找到属于自己的人生和快乐，并尊重和支持他的选择。无论孩子是搞科研做码农，还是送外卖扫大街挑大粪，只要活得开心活得自在便是最好的。因为当孩子有一天也像我们渐渐老去后，我们希望他回想起一生是发自内心的快乐，而不是只有银行卡上一串冰冷的数字。正如作家当年明月说的，成功的方式只有一种，那就是按照自己的方式去度过一生。但这部电影最核心讲的是投胎问题，不只是教育问题和努力问题，因为很多东西真的和努力没关系。那么本期解说就到这里，如果大家有什么想法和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